啊，那个收了啊，今早还有时间，啊，我去收一下，给我看看啊。你不给老婆去收吗？你收老婆什么了？我的随便不给收回来，我明天能收拾方便了，腿子啊。你这个古董古的贵，怕你去嫌家。人家可以，干你要买，要么给他，你看看来，可以，我下了。嗯，你不找个黑子啊？好了，好了，这要可以了，这要再去干厚底的了。看你去的鞋干嘛了？加个厚底的再卖了啊。啊，一个一个，那看你要不要买？哦，这个我可以看一下。哦，这个是。是八音做八的了，过年做八了，但是现在没有人用过了，现，哎呀，以前的时候这个了，嗯，这个，你给古董看有没有吗？有没有？有了，你这个要多少钱一个了？嗯呀，你看这个我古董能起吗？你要不可以过几个了？你要不可以过呀？过了就过到我的后里了，这不现在呀，品相只有一般了，这个那了，快一个了，不快一个了，可不可以了？百块够啊！我估计现在用到了裤子上，估计那收拾好了，估计呢还是找你了。你还有其他么个好东西不呢？还有么个好东西？其他么个要不是要啊？你干嘛的呢？你这有么个好东西了？可以看嘛啦？要不是要啊？怕你出现的。可以看看了，可以看看了。后天就这买了啊！不后天就不买了。你给我这拿一下了，拿有么个好东西呀？要不是这么用的是吧？出现的给我买的嘞。好好，你这可以么买啊？你出的也是我是买的，你出现的给我买的嘞。啊，我给你看啊！一个了，这老子不拿出九个了。哦，这是一面镜子，一面镜子。哎，你看老子不拿出九六个，你出现的吧？这个保存得好，这个应该是银，应该是银子的，这么漂亮啊，这么白啊。这是找你了。这个应该是一个，按规矩的应该是一个宋代时期的，这个应该是一个宋代时期的或者。多代是一个大富裕的农部文的。看你觉得好多钱了，我你得看嘞。好了，你这个要多少钱了？你交一下了。一个，我个5000块钱一件衣服嘛。你说多一点了，不就这么高了？哎，一个古代，这个都又一年3000块钱一个好的一件，我个就5000块钱还是有个。你个我平时好多跟起来干，我好买卖干，兄弟也是买的，兄弟也五买干。一起给你4000块钱了，4000块钱个少的嘞，少的啊，差不多嘞。我说你找的这个，不是一个银器古董，也不是什么黑器古董啊，这个是银器古董，是一个银色的一个大。古董啊，看你古董什么了？它的尺寸是比较大啊，好的，好了，是这个了，4000块钱了，4000块钱是人家家里去的价，4500块钱。4500块钱，啊，4500块钱可以了。我也喜欢啊，这个我也是干的。那是早年嘞，还得好多根起那个啦。啊，还得多点看，有我相信你很难卖了。我那个手机好的了。收了吗？收的。啊，那感谢啊，感谢。好，看了好多根去了啊！还好多根去啊！对对对，看这皮你的鞋子，你说买听到说了，你把我小姐他们一把屁股留这么多钱的啊！我跟你讲，哥呀，真不年年家，你要没钱可以，我没钱可以。好的，好的，感谢叔叔啊！有什么东西都给我们留着啊！对的，啊好，感谢，好多了。